好，接下来呢，就要麻烦大家请先往您的右下角的方向看过去哈，动物之一。则鹅苗是属于我们陆地上第二相当的快，鹅苗有一个特征，就是生下来的蛋是深绿色的，非常的漂亮耀眼。如果大家有机会的话，不妨可以去参观一下哦。下来哈，列车慢慢的往前行在我们左右两旁呢，都有可以看到这群活泼的老司机动物哈。那现在我们就先请大家往左手边的左前方的方向看过去。我们大家可以近距离的观赏一下这群乌漆麻黑的动物，美洲野牛的公鸡啦，身上的毛发长得过于多，所以常常被认为说，它们好像曾经有出现过在《西游记》里面的牛魔王呢。写的地方就是肋骨，总共有14对，一般的牛只有13对的肋骨哦。好，接下来在右下角右手边的方向呢，可以看到的就是斑马的公鸡啦。斑马身上是由黑色条纹以及白色条纹所相牵而成的，它们的后腿可是相当的强而有力哦。奔跑的时速与我们现实的摩托车50cc 的时速是一样的快，相当的厉害呢。另外，在右下角的方向，大家也可以看到身体呈现灰色的直角剑鳞，直角剑鳞的角平均可以达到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大家可以继续往我们的右下角的方向看过去，我们大家可以看到它们正在晒日光浴、正在休息的则是白色的大型水鸟类动物，它的名字叫做鹈鹕，它又称为送子鸟。它的嘴巴下方有一个非常大的鼻囊，还可以伸缩自如哦，是种非常奇特的水鸟类动物呢。走起路来也相当的慢哦。在左手边，我们大家可以看到的则是鸵鸟先生以及小姐，呈现黑色羽毛的则是鸵鸟先生，呈现灰褐色羽毛的则是鸵鸟小姐的公鸡哦。接下来，在大家的左下角的方向呢，可以看到身体呈现灰黑色的非洲水牛，不要看它一向呆呆憨憨，一副忠厚老实斑斓，非它们莫属喽。那在大家的右下角的方向呢，可以看到的则是我们世界上唯一最高的哺乳类动物长颈鹿，它们最高可以长至550公分高哦。身上的斑纹每一只各有不同，只是来观察一下哈，没多久才刚出生的小长颈鹿宝宝哦，相当的可爱。它刚出生就有160到170公分之高呢。可以看到的则是那金碧辉煌的阿拉伯皇宫，以及风火轮，还有可以看到的则是位于在南太平洋的大陆神，12.3方向呢，可以看到的则是美国大西部的大奥森因，在我们洛杉矶总共有分为4大主题，每一大主题里都有相当刺激的游乐设施以及亲子游玩的设施哦，大家不妨都可以去挑战调皮捣蛋的非洲山羊，它的耳朵是比一般羊的耳朵来的长哦，
那我们大家可以看到最显眼的则是白皮骆驼，在全台湾只有在六福村才有所饲养的。那六福村所饲养的骆驼都是属于丹峰骆驼，偶蹄动物最大的一种。他们曾经还有上电视拍过口香糖的广告哦。好，接下来在右手边。